大家好，我现在在青海玉树，这里是位于青海、四川、西藏三省交界的一个峡谷地带。这里四面环山，植被葱绿，这里的海拔不到3500，来这里的路呢也是比较难走，全是种土路，并且最近这个几天玉树这边的天气也不是特别好，天空中的云彩很厚。看看这个峡谷里面的风景。这边有一条河流，这个是金沙江的上游。可爱的小牛。这边整个地处于山谷里面，远处山坡上的那个建筑是当地的一座寺庙，叫象谷寺，这是本地人种的庄稼，有青稞，有小麦，还有给牛种的一些草。对面那座山是四川，在山底下我们也可以看到，那个是个山谷，是金沙江，这里与四川隔江而望。虽然最近这里的天气不怎么样，并且现在我这边还刮着风，但是这个地方因为海拔低，气候还是比较暖和。对面这块田地里面种的是青稞，这里的青稞现在已经黄了。这块地里面是油菜，这里的油菜最近也黄了，因为这里时常的有野生动物出没，所以这边的庄稼都是用这个铁丝网围起来的。这里是一片田园风光。这边的山脉是层峦叠嶂，对面是四川，然后这条河是金沙江，过去就是西藏。这些师傅在这里修路，这个地方已经把停车场都修好了，未来这里也是一个观景台，因为在旁边可以看到金沙江。这条河就是金沙江的上游，通天河。看着天空中黑压压的一片，黑云压城城欲摧啊，感觉像要下雨一样的。就是天气不好，如果天气好的话，这个地方还是蛮不错的。对面这块田地里面，在高处看的话是有蚊子的，准备航拍一下，但是现在天空中下雨了。这旁边是有一棵古树，这棵树叫汉柳，是有400年的树龄，还是蛮大的，并且树枝上面还有个鸟窝。这个天气是诡谲多变，下雨了还刮着风，然后并且远处那个山上面雾气飘飘的。我现在在人家修的这个房子里面在避雨，看看这边地上在铺地暖，这个房间里面没人，然后我站在这儿避避雨。雷电天气，打雷了，我还看到闪电了。
Hello. Hello. 又到下午了，我也准备吃晚饭了。其实我每天的晚饭都做的，都吃点面条，煮了个牛肉番茄加粉条加豆腐这么一个汤。然后现在呢，烧点水，煮点面条，面条然后放在这个里面，就是自制的牛肉面。现在我到青海这边，我都是买的新鲜的面条，然后给它冻在冰箱里面，吃的时候一包一包拿出来。我又给这里面放了点辣椒，看看这个牛肉面啊。